这是给我未来男朋友煲的排骨汤，18块1斤的排骨冷水下锅，放葱姜料酒煮出血沫捞出，砂锅中倒入玉米胡萝卜排骨红枣，加9一年的矿泉水，小火煲40分钟，放山药盐鸡精再煮15分钟，来点枸杞和葱花，这样做的排骨汤营养又好喝。